昨天四月十七日，网络流传一则影片，一名驾驶骑乘机车在台南市龙崎区182线东向西27.6公里处有原地绕圈烧胎的行为。本分局知道这件事后，经过检视这个影片内容，我们将通知这名驾驶人到案说明。本分局在此呼吁驾驶人切勿在道路上有蛇行或以其他危险方式驾车的行为，除了可能违反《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43条的规定，处新台币6000元以上24000元以下的罚锾，并当场禁止其驾驶以外，另外可能涉及刑法185条公共危险罪。此外，本分局也会在182线道加强稽查，防止类似情事发生。